好，欢迎收看财经急诊室，我是彩盈。今天请到万通国际投顾顾问魏明玉魏老师，老师好。彩盈好，各位同学大家好。然后外资最近是大卖台股哦，这个卖超金额已经超过百亿元了，那投资朋友们可以如何来注意呢？我想啊，就是说从这个上个礼拜开始，就是说这个中美贸易大战的一个战火再起，那毕竟就是说哈，这个动作引动这个最近这段期间呢，台股哈，不管是说股市、汇市哈，都是同步形成一个叫大幅度的一个修正拉回哈。那包括我想在最近这个波段，等于说哈，从这个上个礼拜礼拜三呢，台股哈，经过就是这段的修正一个拉回，一拉回就是这个哈，大概是600多点的一段的一个拉回。那等于是说哈，从这个上个礼拜三开始哈，外资哈一路哈，随着这个中美贸易大战这个美股的一个拉回，那外资一路哈站在一个卖方哈，尤其说到昨天哈，昨天卖超的一个金额高达这个136亿之多。那相对于我想以近期这个台湾的这个汇市的一个部分呢，我想以新台币这个汇率哈，到昨天为止也形成一个连续5天的一个贬值啊，那贬到昨天已经来到这个31.145，等于说这段期间短短一个礼拜哈，台币已经贬了哈，高达这个7.3%之多哈。那毕竟我想现在就是说，就有一个外资这个动向来看，就是说今年度从这个1月份到4月份哈，外资哈净汇入台湾的一个金额哈，高达这个3500多亿。那当然话也造就在这个波段哈，台股从这个9319点一路涨到这个创高哈，来到哈快11097点哈。那等于说哈，外资一路买超哈，净汇入这个3500亿的一个后续，我想到进入到5月份哈。我忘了这个买超的一个金额哈，可能会有买翻卖，因为毕竟最近这六天的一个连六卖哈，卖出的一个金额也有高达这个558亿之多哈。那毕竟我想哈，后续哈，就是说这个台股的部分，等于说这个外资的一个动向，甚至包括像美股的一个实际上表现状况，我想这都会影响到台股哈，后续能不能持续性哈稳站在这个10000点之上，这是具有一个蛮关键性的影响。那当然的话，我们的观众朋友们，你后续还是要密切观察，包括像美股的动向跟这个外资的一个后续的一个动向是不是还是一样持续性站在一个卖方那毕竟我想以现阶段这个台股大盘格局的一个部分不管是说短线甚至包括像在中线里面都开始转空。那转空当然的话，这一路以来魏老师我们就说从这个4月底以来也请各位趁这个台股大盘再做个高档震荡，那陆陆续续产生一些卖出讯号的一些个股，无论如何请各位先卖拉回再买，高档先卖。那毕竟等于是说我们从上个礼拜礼拜三大盘这个月线做的让实质上跌破了一个后续，我们短线上在当时踩一个叫短空的阴影，那也就是说一路上是修正拉回，拉回大概600点的一个后续，等于说从前天礼拜二这个台股大盘也形成一个叫互乖离过大，那又展开一个叫技术性反弹，那我们就说在前天的形成一个叫补空翻多哈，那补空翻多，我想就是说从昨天开始，这个台股展开这一段这个技术性反弹那弹上去，我想以季线的一个压力，我们先不妨看一下线图就是说我们就说针对台币的一个部分，我想已经连五贬那连五贬这个，这个到这个贬值的趋势会不会止住？当然还是要看这个外资的一个动向那另外包括像这个我想以台股的部分跟美股的一个Nasdaq 指数的一个联动性最高。那毕竟我想以这个波段这个Nasdaq 指数的一个修正拉回现阶段又重新又站回这个季线之上，那当然的话台股这一两天也有很大的机会会站回这个季线。那后续这个月线，我想这个月线的压力就难度就非常非常高那当然话这样子的一个实际上结果，建议各位就是说就一个实物的操作，希望各位就是说趁这个波段的一个反弹你无论如何务必如果说你是高持股的投资朋友们要务必趁反弹站在一个卖方减码来收回各位你的资金来因应
后续的一个变化。我想这个就是谈到月线压力的相对位置点，我们可能会进入到下一个阶段的一个策略，就是说又是实际性我们去做到像伺机的一个券空的一个动作。那么这不妨看一下，简单view一下，就是说以在我们在从四月底我们一路跟各位分享，就是说这个卖出讯号产生，我想这个就是说无论如何请各位要高档先卖，因为毕竟很多观众朋友们你只会买而不会卖。那当然的话我想像包括像这个玉星光卖点在477.5块的一个后续，我想你一路卖一路死爆活爆的投资朋友到现阶段已经这个价差已经差了高达140几块钱之多。那另外包括像这个散热模组像这个3483这个励志卖点在60.7块那各位你说你会买不会卖那到现阶段为止一修正拉回就形成一叫腰斩那甚至我们在上个礼拜三礼拜四执行这个券空，我想就是说一样针对一些卖讯产生的一些个股不管说像这个2332的像友讯一拉回都超过20%然后这个6190的像橘子一样一修正拉回都超过20%那从前天我们开始又翻多那当然话翻多了一些个股我们都有在我们这个 Line@ 给各位做这样直接的分享那包括像这个3443这个AI 人工智慧的像创意另外包括像这个6150像这个比特币的概念个股像汉讯，我想短线上大家都有走弹弹上了，我想这个实际上的一个操作无论如何请各位还是要根据讯号来执行这个动作。那包括像这个6514这个像瑞特 KY 来讲，就是说卖讯一产生，我想到今天也打落到跌停板，我想这就是说希望各位无论如何会买也要会卖那针对这些相关个股相关的一些买卖点这个讯号魏老师我们都会在第一时间在我们这个 Line@ 给各位做到他们直接分享那各位你都不妨可以直接加入来当做后续各位操作的一个依据。好，感谢魏老师精彩的分析，如果想知道更多个股的最新动态及操作策略的话，可以加入魏老师的 Line@ 也持续收看财经见识，下次见，拜拜。